Hello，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腾腾。那今天呢，来分享这个手机三国杀的序号礼包码。好，我们首先呢，点击这个右下角这个加号，然后就会出现这个画面嘛。然后呢，在奖励这边第二个这边就可以看到有这个激活码，然后我们点进去，然后这边就可以输入我们的礼包码了。第一个礼包码了，VIP，然后88888，VIP 五个八，确定。好，然后呢，接着呢，下一个呢是这个 SGS666，SGS666，确定。然后呢，下一个呢是这个 SEP999，SEP999，确定。好，接着是这个 DONUS123，DONUS123，确定。然后呢，最后一个呢，这个是限时的哦，合家团圆，这个到9月24号而已，好，确认。然后呢，送的东西呢会在哪里啊？在邮件这里呢，中秋快乐，好像不是这里。这个排位赛，中秋快乐。中秋快乐，应该是领的东西会直接送到那个背包里吧？我来看一下，不然它这个，反正这个是有的嘛。那我们现在呢，就来打我们这个新手场，2v2排位。那这个有没有说是寄到信箱，还是说在背包里面？怎么其他的人看起来都像电脑？但这个都14级，能进能退，乃真正法器。确定确定。建议不用换牌，那我们就直接开始。顺手牵个羊。顺手牵羊。决斗。我跟他决斗，我会不会被揍啊？好像这个啊，吾乃常山当赵成杀，龙也。没有闪就扣2滴血。那我们就先结束吧。这我们没有那个啊。他扫魔牌就可以增加杀跟决斗决斗，伤害，无懈可击。哇，这个蛮厉害的哦，火攻。火攻。雷杀。这什么东西？闪。这两个是在耍白痴哦，你们两个不是队友吗？这个人也太夸张了吧！无中生有，没有出杀的次数限雷制，杀，我看就是自带书本人物嘛。杀！不会吧，不会吧，要不会就没杀！了吧？燕云张飞在此。你有没有逃啊？好，帮他一个。你到底手牌有什么东西啊？你再有杀，我就救不了你了。哦，啊、哦，还行还行。诸葛过能河武，拆桥。你等下跟这个许褚决斗一下。你要替妾身做主哦。两个决斗太猛了吧！火杀。闪。雷杀，厉害的哦！杀一下，接下来看我表演啊！羡慕吧。我直接先
用这个九好了。九。然后呢，直接雷杀。雷杀。然后等下再跟他决斗就好了。手上有个桃，那我就跟你决斗了。决斗。再见了，再见了。一破卧龙出山。一破卧龙出山。哦，那这个张飞啊。过河拆桥，然后拆，应该是拆手牌吧，对，然后杀无中生有，看来是我跟这个张飞剩下来的打，我也没办法救他，果然，父亲大人，南蛮入侵，哎，刚好我有这个杀。有没有酒还是什么的？过河拆桥。过河拆桥。杀。杀。哦，快要赢了，快要赢了。顺手牵羊。那他把我杀拿走了，我这要被砍了。雷杀。杀！我现在只要我抽到一个杀或闪，他就再见哦。他现在零手牌了。Nice 啊，恭喜你！哎，喂，杀！来帮你再多扣一点血。实在是。能进能退。如果他们两个不要互砍的话，说不定我们还有可能会输哎。嘿，我们还是去找一下我们的这个礼包会送到哪里好了。哦，这个有。好吧，那我们今天的这个手机三国杀的序号礼包码分享及试玩就差不多拍到这边啦，我们下一集再见，大家拜拜。